我不如很多人，当然了，很多人也不如我。大风刮倒梧桐树，自有旁人论长短。你所见皆是我，好与坏，我都不反驳。在这个世上，我只相信3种人：与我同甘共苦的人，在我跌倒时扶我一把的人，在我一无所有时依然对我不离不弃的那个人。